最近《妈妈是超人》很火，参加节目有很多大家喜爱的女明星，还有他们的小 baby 也非常招人喜爱。黄圣依也带自己的孩子参加了这期节目呢。然而在节目中被吐槽最多的就是黄圣依，说她不是很会带孩子的一些舆论。提起黄圣依就会想起她当年那么火，却义无反顾地放弃了自己的事业和名声，和杨子一起到国外生活给她生孩子。那时候杨子与前妻陶虹还没有离婚，顶着舆论的压力依旧紧紧跟随着杨子，直到杨子与陶虹离婚了。这么多年她成了豪门太太之后，在采访中她说道，杨子和陶虹本来就不幸福，如果真的是因为我，那是我解救了她。依旧不承认一直被人口中说的小三。杨子与陶虹结婚后生下了个女孩子，杨子的女儿仍然是杨子的牵挂，父女的关系十分亲密。这么多年了，负担着家庭与工作的陶虹怎么就会与杨子走到最后离婚这一步？在看过《妈妈是超人》中大概明白了一些，杨子的母亲十分宠溺自己的孙子，只要是孙子想要的就会无条件的给予，对孙子的宠爱你永远无法想到。但既然有些事情都已成定局，那就祝福黄圣依能有个幸福的生活吧。本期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喜欢的话不要忘记关注和转发哦。